我们现在开始示范如何利用 Python 写的程式去读从安养中心收来的高龄者玩体感电玩，玩我们老摇滚体感电玩的手部资料，把它转成图形。首先呢，我们把资料，我们要解读的资料放在一个 folder，因为是怕原始的资料会被弄坏。接下来就把我们写好的 Python 的程式放在同样一个 folder。OK，那我们假设电脑已经安装了 Anthrop 卡努比的 idle，好，Anthrop 卡努比的 idle。OK，那我已经把它抓到桌面变成捷径了，所以我只要把这只 Python 程式抓过来就可以打开来。那打开来之后，这只 Python 的程式它会先问你说你要解读的档案名称是什么？那因为我们当初的时候有两种档案名称，一种手部的 XY 是绝对值，所以我们档案类别是一；另外一种手部的 XY 是相对的，哦，就是正规化坐标从零到一，那它档案类别是二。那再接下来这只程式就去解读，然后呢把它图画出来。好，那譬如说我现在用 KW。开挖的这只手部资料，我把这只的手部资料打开来给各位。OK，这个就是资料档哦。这边是最左边是时间，再来每一个时间下的 x、y 的坐标。OK，好，接下来我就直接按 F5，或者我直接去跑，我就可以去解读这些资料，然后把这些资料当中的热区图画出来，OK，所以现在可以看到哈，刚刚这个档案，刚刚这个资料档里面呢，KW 这个资料档里面包含了六，一二三四，包含了七次，他玩了七次电玩，然后每一次的时间大概六十秒、59秒、60秒左右，然后这边就是把他手部玩这几次电玩手部的热区图去画出来，好，从零一直画到 OK，这是那我们现在再来示范，譬如说我要去解读另外一个档，那我先把这个先 mark 起来，OK，譬如说我现在要解读心愿的这一只。这个档案 SYS 这一只，它长成这个样子，OK，所以可以看到哦，它里面的时间是毫秒的系统的毫秒绝对时间，然后 X 跟 Y，OK，因为这个档案类型是二，所以我 file type 设成是二，一样我按 F5 去 run，OK，因为我有改，我就 save 一下，好，大概要让 Python 算个几十秒左右哦，因为它要去，因为这个资料比较大，它要去解读那些资料，然后把每一个电玩的 session 找出来，找出来之后再去计算热区图，计算热区图之后再画图，哦，现在就做出来了，好，所以心愿的这一支资料呢，包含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。包含九个电玩 session 哈，程式会自动算出来，每一个电玩 session 大概60秒左右，然后显示它的热区图，还有这边旁边是 color bar，OK，okay？